当我们说到巴塞罗那时，我们谈论的是冠军、进球、美丽足球、瓜迪奥拉、哈维、伊涅斯塔、苏亚雷斯、TikTok i、ok, 诺坎普、球迷梅、梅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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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是梅西。然而，在这段辉煌王朝之前，这家加泰罗尼亚俱乐部曾经历了一段充满挑战的艰难岁月。 Yo me fui，felicidades。Piqué，Piqué，Piqué。a n t e r Paquete，la falta favorable a los e s p a ñ o e s f i a l del a r t i d o f i a l a r a al e b i a c a b paso de victorias。约翰克鲁伊夫在为巴塞罗那俱乐部效力八年后被解雇，这标志着他作为俱乐部历史上任期最长的主教练的结束。 在连续两年无冠以及梦之队余晖散尽后，克鲁伊夫与俱乐部主席努涅斯之间紧张的关系彻底破裂。在经过数月关于博比·罗布森可能接任的传闻后，克鲁伊夫最终在赛季最后一场比赛前被解雇。解雇的方式尤为残酷，努涅斯甚至没有亲自通知，而是派副主席加斯帕特前往训练基地传达消息，这使得整个事件变得更加难堪。 对于克鲁伊夫为俱乐部所做的一切来说，这样的结局显得非常不公平。他最终从后门离开了俱乐部，结束了这一段辉煌而又遗憾的旅程。接手的英格兰前主帅罗布森面对一个棘手的局面：他不仅置身于俱乐部政治与足球理念的战争中，还将接替一位传奇人物留下的位置。I follow a legend a。董事会将罗布森视为克鲁伊夫与范加尔之间的过渡人选，而范加尔将在下一赛季接任。 但英格兰人对此并不知情，外界对当赛季期望不高，而他似乎也注定失败。俱乐部以破纪录的转会费从埃因霍温引进罗纳尔多，当时年仅十九岁的外星人就此迈出了成为巨星的第一步。罗布森坚持带来自己的助手兼得力伙伴若泽·穆里尼奥，然而球队在三月陷入低谷，直到国王杯四分之一决赛次回合对阵马德里竞技时上演史诗级逆转，才扭转了赛季走势。 在比赛的上半场，床单军团的塞尔维亚天才中场潘蒂奇便连入三球，将总比分改写为五比二。诺坎普看台上的球迷以传统方式表达了不满。有传言称，董事会在那一刻决定了这位英国人的命运。看台上的范加尔将提前接手球队。如果不是那场历史性的下半场，情况可能会完全不同。

y 即便率队夺得九六至九七赛季国王杯和欧洲优胜者杯，联赛九十分屈居亚军的成绩仍不足以保住罗布森的帅位。如果不是罗纳尔多在赛季末被巴西队征召参加友谊赛并缺席最后三轮联赛，结局或许会不同。而当他启程前往巴西时，球迷们并不知道他这一走，这竟是永别。由于与管理层的合同续约谈判破裂，他对俱乐部失去了信心，最终接受了莫拉蒂抛出橄榄之后转投国际米兰。 范加尔上任后，罗布森接受了俱乐部的高层管理职位，但在赛季结束时选择离开了巴萨。niveau van de spelersgroep is van die naart dat ik bijvoorbeeld een succes als bij Ajax hopelijk kan continueren。范加尔在带领阿贾克斯重返欧洲之巅后，接手了巴塞罗那，肩负着与克鲁伊夫相同的使命，让红蓝军团重返巅峰。俱乐部董事会认为范加尔是完美的接替者。 因为从理论上看，他延续了米歇尔斯开创并由克鲁伊夫改良的荷兰式足球哲学。为了完善教练团队，罗布森向范加尔推荐了穆里尼奥。为填补罗纳尔多留下的空缺，巴萨引进了上赛季在拉克鲁尼亚大放异彩的巴西人里瓦尔多。尽管引入了许多荷兰球员，但范加尔在第一个赛季仍面临着更衣室的诸多问题，其中包括以克鲁伊夫五人组为首的老将。 他们是完全忠于克鲁伊夫哲学的球员，公开反对范加尔的铁腕管理。斯托伊奇科夫曾回忆到，他与范加尔在更衣室的第一次互动，当时范加尔向球员们说了一句颇具争议的话：“这些问题源自范加尔与克鲁伊夫复杂的关系，这甚至可以追溯到1972年。当时，范加尔是阿贾克斯一名有天赋的新星，但因为与克鲁伊夫场上位置重叠，他难以获得更多机会。” 一九九一年，当范加尔成为阿贾克斯的新任主教练时，这一决定在媒体中并不受欢迎。荷兰电讯报甚至发起了一场请愿活动，试图用克鲁伊夫取代他。此外，范加尔在自传中提到过更多冲突。他多年来的执教成就始终被拿来与克鲁伊夫做比较。尽管球队在范加尔的第一个赛季并未完全实现他的构想，并且在欧冠小组赛阶段就被淘汰。 但是范加尔却完成了克鲁伊夫未能实现的壮举，赢得了国内双冠。这是自1959年以来巴萨首次取得这一成就。本赛季的亮点，首先是在伯纳乌球场战胜对手，其次是在诺坎普以三比零的比分大胜皇马，实现赛季双杀。约翰克鲁伊夫的忠实粉丝，一位雄心勃勃的年轻人拉波尔塔。 其领导的反对派蓝向党发起的不信任投票以失败而告终。这在范加尔和俱乐部主席努涅斯看来，这次在球场上和选票箱中的双重胜利，标志着一个新时代的到来，一个没有他们共同敌人约翰克鲁伊夫的时代。九八至九九赛季伊始，球迷和媒体都清楚的发现。 范加尔的战术与克鲁伊夫的完全不同。克鲁伊夫倾向于给予球员更多自由，让他们在场上自由发挥，而范加尔则严格要求球员保持战术阵型。当范加尔在签五名荷兰球员，同时清洗了大部分克鲁伊夫时期的球员后，球迷们认为球队正逐渐失去加泰罗尼亚甚至西班牙的风格。此外，尽管范加尔的西班牙语并不流利，但他经常与加泰罗尼亚媒体爆发口水战。 范加尔的形象一落千丈，而他在赛季初就面临巨大压力，尤其是在球队在欧冠小组赛中被淘汰后，让他压力倍增。虽然那个小组有最终的决赛队伍曼联和拜仁慕尼黑，然而范加尔在本赛季做出的一个重要决定，就是让年仅十八岁的哈维首次亮相职业比赛，顶替因伤缺阵的瓜迪奥拉。 这一决定的背后是克鲁伊夫为巴塞罗那青训体系注入的理念和方法，注重培养球员的足球智慧，而非单纯的身体素质，让哈维这样的年轻球员能够迅速融入一线队。哈维在十二月对阵巴拉多利德的比赛中打入一球，这一进球点燃了全队的士气，随后球队迎来了一波连胜，并最终以领先亚军皇马十一分的优势结束了赛季。 在这段连胜期间，球队还在国家德比中以三比零大胜，这场胜利充满了积极意义。然而，范加尔与巴西球星里瓦尔多之间的裂痕正在逐渐扩大。问题看似简单，但解决方案却并非如此。里瓦尔多司职左边锋，而这并不是他最喜欢的位置。 并且他在整场比赛中被明确要求不能内切到中路。荷兰主帅是从球队的整体利益出发，因为里瓦尔多的防守能力并不出色，如果他在边路丢失球权，对球队防守的影响要远小于他在中路丢失球权。在范加尔执教的头两个赛季里，这位巴西球星对自己的位置并没有太多意义。但进入第三个赛季后，尤其是在1999年12月加冕世界足球先生后，一切都发生了变化。 里瓦尔多开始要求改变自己的位置，并在主教练和队友面前明确表达了这一点。然而，范加尔拒绝了这一要求。在十二月与马德里竞技的一场比赛中，荷兰主帅在第七十二分钟将里瓦尔多换下。随后，里瓦尔多告诉他自己再也不会踢边路了。于是，范加尔将他安排到了看台上。连续两场比赛，迫于媒体压力。 这位巴西球星在对阵塞尔塔的比赛中坐上了替补席，并在第六十三分钟替补登场，出现在他最喜欢的中路位置，并成功打入一球。尽管巴塞罗那队内问题重重，但这支球队仍是各项赛事的夺冠热门。阵容中每个位置都拥有顶尖球员，使得球队具备极强的战术灵活性。这位荷兰籍主帅还提拔了拉玛西亚青训成果卡莱斯·普约尔。 这名最初四支边后卫的球员就此崭露头角。然而，由于巴塞罗那在各条战线上竞争，最终却未能赢得任何一个冠军。在欧冠半决赛中被瓦伦西亚淘汰后，媒体的反应非常强烈，而球迷们在五月对阵巴列卡诺的一场主场比赛中也对球队表示不满。这场比赛对赛季末的冠军争夺有着关键的影响，但诺坎普球场充满了嘘声和哨声。每当巴塞罗那球员触球时，观众都会发出漫天嘘声。 此时的诺坎普已物是人非，对于球迷来说，这已经不再是他们的球队，主席也不再是他们的主席，主教练也不再是他们的主教练。巴塞罗那输掉了比赛，也失去了西甲三连冠的机会。在多年的压力下，担任了二十二年俱乐部主席的努涅斯选择辞职，他要求范加尔共同引咎辞职。荷兰教头在召开最后一场新闻发布会后黯然离任。 两千年夏天，巴萨遭遇新危机。路易斯·菲戈是当时世界足坛顶级球星，也是巴塞罗那的副队长。他与球迷以及整个加泰罗尼亚地区都保持着良好的关系。这一年正是皇马俱乐部主席竞选年。 西班牙最有权势和最富有的人物之一弗洛伦蒂诺佩雷斯也参加竞选。他制定了一个计划，试图打破皇马主席洛伦佐桑斯的强大支持。桑斯在一九九八年和两千年两次带领球队赢得了久违的欧洲冠军杯，因此他是继续担任主席的热门人选。如果弗洛伦蒂诺想要赢得选举，他需要一个奇迹。于是他通过一项调查询问皇马球迷最想要的球员是谁，答案是路易斯菲哥。 弗洛伦蒂诺向成千上万的皇马会员承诺，如果他赢得选举，他将把这位葡萄牙球星带到伯纳乌。他的承诺看似离奇且几乎不可能实现，但他有一个完整且精密的计划。当时，西甲联赛中的每位球员合同中都有解约条款，金额各不相同。而飞哥仍处于旧合同期，并正在进行续约谈判。他的解约条款金额为六千万欧元，这一数额如果被支付，将创下转会纪录。 弗洛伦蒂诺与飞哥的经纪人达成了一项协议：如果飞哥签署一份法律上将他与皇马绑定的协议，并且弗洛伦蒂诺赢得选举，飞哥将获得二百五十万欧元；如果弗洛伦蒂诺落选，飞哥仍可保留这笔钱。目前尚不清楚飞哥是否授权他的经纪人与弗洛伦蒂诺达成协议，但当他的经纪人确认交易时，这一消息引起了巨大的轰动。当所有媒体都在头版头条疯狂报道这则爆炸性新闻时， 为了平息风波，飞哥于七月九日接受了一次采访，断然否认了一切。他坚称自己没那么疯狂，不会去皇马。然而一周后，弗洛伦蒂诺的计划竟真的成功了，他成功当选皇马主席。与此同时，巴塞罗那副主席加斯帕特也在俱乐部选举中胜出。飞哥立刻找到他，希望阻止这笔交易。但整个交易过程非常复杂，即便皇马支付了六千万欧元的解约金。 巴萨若想强留飞哥，必须支付一笔高达三千万欧元的违约金，这笔金额在当时相当于历史上第五高的转会费，而这仅仅是为了买回自己的球员。弗洛伦蒂诺向皇马会员放话，如果他没能成功将飞哥带到伯纳乌，会员们将可以免费观看皇马整个赛季的比赛，而他会用巴塞罗那支付的那三千万欧元违约金来承担这一切。于是，加斯帕特看到了这样的头条新闻。 巴萨主席将自掏腰包，请皇马会员免费看球一整年。他怒不可遏，放话道：“我宁可死，也绝不会答应这种条件。”于是，在七月二十四日，飞哥面无表情地亮相伯纳乌，勉强挤出一丝笑容。从那一刻起，巴萨对皇马的仇恨全部集中在了这个曾经的英雄身上，就像过去的劳德鲁普一样。 当飞哥首次以皇马球员身份重返诺坎普时，昔日的掌声化作了最刺耳的嘘声。足球已不再是比赛的主题。加斯帕特在飞哥转会后变得非常偏执，这种影响持续了接下来的几个赛季，由此引发了一系列灾难性决策。他砸下重金引进水货球员，疯狂加薪并提高解约金，以求留住队内球星。此外， 他在赛季中途解雇了新任主教练费雷尔，并由卡洛斯·雷克萨奇接任，但这并未起到作用。最终，巴萨仅凭里瓦尔多在对阵瓦伦西亚的赛季收官战比赛中上演载入史册的帽子戏法，才惊险搭上欧冠末班车。<noise> <noise> <noise> 瓜迪奥拉作为巴萨俱乐部队长，由于与管理层的矛盾，他选择离开加泰罗尼亚俱乐部，前往意大利。接下来的赛季情况并没有太大变化，球队再次以第四名收场，未能赢得任何冠军。与此同时，飞哥与皇马正处于银河战舰的黄金时代，他们在与巴塞罗那进行了一场紧张的欧冠半决赛后获胜，并在过去五个赛季中第三次捧起了欧冠奖杯。 而飞哥每年重返诺坎普的戏码，对巴萨而言都如同决赛般煎熬。加斯帕特的解决方案更是雪上加霜，他请回荷兰籍主帅范加尔，直接导致里瓦尔多愤然离队，其他对荷兰教头忍无可忍的球员也相继出走。于是俱乐部引进了阿根廷新星里克尔梅，但他与主帅队友始终格格不入。在连续几个赛季的挥霍无度后，球队终于将重心转向拉玛西亚青训营。 范加尔先后提拔了伊涅斯塔和巴尔德斯等小将，然而，二零零二年十二月，巴萨在诺坎普以零比三惨败塞维利亚，这场耻辱性的失利彻底点燃了球迷和媒体的怒火，他们集体要求加斯帕特立即辞职。此时的巴塞罗那已经跌入谷底，球队在积分榜上仅高出降级区两分，排名第十五位。 随着荷兰教头范加尔的辞职，这支豪门陷入了前所未有的危机。而范加尔在离任时那句名言更是令人玩味：“这还不是最糟的，我们还可能是最后一名。”临时主帅安蒂奇成功带领球队以第六名的成绩抢下欧战席位。这位塞尔维亚教头做出了多项关键调整，将普约尔从边后卫位,位置调整到中后卫，赋予哈维更大的中场自由度。然而， 里克尔梅的问题依然突出，在一场联赛比赛中，这位阿根廷球员被换下场后，甚至拒绝与安蒂奇握手。随后，球队在欧冠四分之一决赛中败给尤文图斯后，加泰罗尼亚的焦点已转向即将到来的俱乐部主席大选。在2003年2月，随着加斯帕特辞职，俱乐部会员要求立即进行主席大选。其中一位候选人是由年轻领袖拉波尔塔及其副手罗塞尔率领的加泰罗尼亚团队。 他们竞选成功的关键在于，会员们渴望主席之位注入一些新鲜血液，同时他们还获得了克鲁伊夫的鼎力支持。然而，一桩虚假的转会在选举结束前为他们的胜利奠定了基础。二零零三年六月十日，拉波尔塔在一次新闻发布会上令人惊讶地宣布，他与大卫贝克汉姆达成了一项协议，并出示了相关文件作为证明。 这份与超级巨星的协议向会员们传递了一个信息，那就是这个团队具备实现伟大目标的能力。然而，实际上弗洛伦蒂诺早已与贝克汉姆达成了一项正式协议，英格兰人将在新赛季加入银河战舰。但由于罗塞尔与弗洛伦蒂诺的良好关系，皇马主席并没有向媒体透露关于这次虚假转会的任何信息。因此，在赢得选举并且贝克汉姆转会至马德里之后， 拉波尔塔作为巴塞罗那主席，做出了他的第一个重大决定，那就是选择弗兰克·里杰卡尔德担任主教练。这个决定在当时看来颇为蹊跷。里杰卡尔德执教经验有限，此前甚至带领鹿特丹斯巴达首次降入第二级别联赛。但克鲁伊夫力挺这位荷兰同胞，他强调，任何巴萨主帅都必须深刻理解这家俱乐部的底蕴，并懂得如何向媒体和球迷传递这种精神。在克胜看来，里杰卡尔德完全具备这些特质。 与此同时，拉波尔塔成功签下了罗纳尔迪尼奥。这位巴西球星原本是曼联为替代贝克汉姆的目标。得益于罗塞尔曾任耐克高管的背景，他与这位巴西巨星关系密切，并迅速与他达成签约协议。而小罗在诺坎普的首秀，就向全世界宣告了他的到来。 尽管巴西球员展现了魔术般的表现，并且巴萨在转会市场上表现活跃，但球队在十二月仍然陷入困境。在以一比五输给马拉加以及以零比三输给桑坦德竞技之后，罗塞尔要求拉波尔塔解雇里杰卡尔德，并聘请斯科拉里。但克鲁伊夫坚持给予这位荷兰人一些时间。随着俱乐部租借戴维斯的交易达成，巴萨竟奇迹般的开启不败征程，更凭借哈维的绝杀进球，自一九九七年以来首次在伯纳乌凯旋。 最终，巴萨以联赛亚军收官，仅次于瓦伦西亚。尽管球队处境艰难，球迷们仍对即将到来的赛季充满乐观。而这种乐观情绪在一次历史性的转会市场后进一步增强。巴塞罗那引进了一名与球迷对某支俱乐部抱有同样敌意的球员——喀麦隆球员萨姆埃尔埃托奥。 埃托奥正是当年在皇马因银河战舰政策而未能获得一线队机会的球员之一，因此转会马洛卡后，他格外享受每年两次对阵皇马的比赛。二零零四年五月，埃托奥在伯纳乌球场梅开二度，并指着场地说道：“我曾在这里。”尽管皇马拥有埃托奥在马洛卡合同的一半所有权，但这位喀麦隆球员拒绝转会至除巴塞罗那以外的任何球队。 最终以两千六百万欧元的价格转会诺坎普，埃托奥迅速成为球迷的宠儿，与罗纳尔迪尼奥组成梦幻二人组。新赛季取得梦幻开局后，埃托奥与巴萨在漫长赛季中迎来了首场硬仗，十一月在诺坎普主场迎战银河战舰。这位喀麦隆射手没有让球迷久等，很快就攻破对手球门。 在那场被认为是银河战舰时代终结的比赛中，巴萨最终以三比零获胜。而随着德科、久利等强援的加盟，红蓝军团成为联赛中最强的球队之一。在那个赛季，弗兰克里杰卡尔德还给了一位年仅十七岁的阿根廷小将一些上场时间。 尽管巴萨在国王杯早早出局，并且在欧冠赛场又输给了穆里尼奥执教的切尔西，联赛中还曾在伯纳乌遭遇一场大败，但他们最终还是成功捧起了自1999年以来的首座联赛冠军奖杯。巴塞罗那刚刚取得进展，却又迅速退步。 就在夺冠庆祝的余温未散之际，罗塞尔向全体巴萨会员发出公开信，宣布辞去俱乐部副主席职务。在信中，他列出了自己辞职的原因，例如团队未能遵循竞选时的承诺，管理风格缺乏透明度和民主。他特别强调自己与拉波尔塔并无私人恩怨，质疑的只是后者的管理方式。 在随后的新闻发布会上，当被问及克鲁伊夫对俱乐部决策的影响程度时，罗塞尔向这位荷兰传奇隔空喊话：“为了巴萨的利益，约翰，请您退后一步，让拉波尔塔在没有压力的情况下工作。”有消息称，克鲁伊夫与罗塞尔的关系自埃托奥签约后便急转直下，因为这让他的好友弗洛伦蒂诺有些不满。此外，尽管保留了原班人马，并引进荷兰悍将范博梅尔，巴萨新赛季的开局却举步维艰。 前七轮紧急时分，场上的表现同样乏善可陈。然而，当梅西的出场时间逐渐增加后，球队立即产生了化学反应，胜利也接踵而至。巴萨新一代三叉戟出现雏形。在伯纳乌年度大考来临前，罗纳尔迪尼奥捧得金球奖，他踏上球场向世人证明，为何自己才是当之无愧的世界最佳。 萨尔他他尔加多后来透露，皇马球迷为罗纳尔迪尼奥献上的掌声不仅是出于尊重，更是对自家球员的变相惩罚。巴萨就此开启不败征程，直至次年二月，并将西甲积分榜上的领先优势扩大到十二分。而后，欧冠八分之一决赛再度遭遇老对手，上赛季淘汰巴萨的穆里尼奥和他的切尔西。 尽管斯坦福桥的比赛条件不佳，巴塞罗那赢下了首回合的比赛。穆里尼奥认为这是一场有争议的比赛，特别是德尔奥尔诺因对梅西多次危险铲抢被红牌罚下。赛后，狂人直言：“加泰罗尼亚人很会演戏，而今天的最佳演员就是梅西。”目前，巴萨在欧冠联赛中以平局锁定了八强席位，但代价极为惨重。梅西因肌肉受伤将缺席本赛季剩余的比赛。在第二轮战胜本菲卡后， 巴萨在半决赛与夺冠热门米兰狭路相逢，在圣西罗进行的首回合比赛中，双方都踢得非常谨慎，久力的进球就显得至关重要。在四回合的较量中，巴萨延续了谨慎作风，尽管遭遇争议判罚，但红蓝军团还是成功守住了优势，自1994年梦之队时代后首次挺进欧冠决赛。 在战胜塞尔塔，锁定了他们连续第二个西甲冠军后，巴萨将全部注意力集中在了欧冠决赛的对手身上——正值黄金时代尾声的枪手阿森纳。在比赛开始前，哈维受伤将缺席比赛，而尽管梅西在决赛前已恢复训练，但里杰卡尔德还是将他放在了看台上，这让这位年轻的阿根廷球员倍感沮丧。比赛一开始。 阿森纳便对红蓝军团展开高压逼抢，但在第十八分钟，阿森纳门将莱曼因对埃托奥的铲球犯规被红牌罚下。尽管如此，亨利与队友们仍不断创造机会，并由坎贝尔在上半场结束前攻入一球。里、啊哦、杰卡尔德在下半场的换人彻底扭转了战局。比赛重启时换上伊涅斯塔，随后在第六十一分钟换上了拉尔森。 最后在第七十一分钟换上了贝莱蒂，此时的阿森纳已决定死守到底。这是拉尔森身披红蓝战袍的最后一场比赛，三十四岁的他在欧洲顶级赛场上的最后一次机会中，用一次精妙的触球将球传给埃托奥，助攻了扳平比分的一球。随后，拉尔森又为贝莱蒂送出致命助攻，锁定胜局。 红蓝军团终于重现了梦之队时代的辉煌伟业。在庆祝活动的过程中，梅西却独自黯然，没有和队友们一起。他仍然对未能入选决赛阵容而心绪难平。而倘若历史会重演，那么梦之队现在在哪里呢？俱乐部核心罗纳尔迪尼奥的职业态度缺失。 加上对主席拉波尔塔的信任危机，导致巴塞罗那在巅峰之后的几个赛季迅速下滑。在2006年，也就是瓜迪奥拉接手巴塞罗那青年队的前一年，他为西班牙报纸《国家报》撰写文章。在世界杯期间，瓜迪奥拉对一名年轻的阿根廷球员印象深刻。他在文章中写道。 这名球员拥有所有伟大球员都具备的特殊天赋。这篇报道仿佛是一扇窥见未来的窗口，预示着新一代的崛起，也预示着瓜迪奥拉与梅西即将共同书写的巴萨新时代。